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达达观世界，我是达达，带您看最精彩的世界。随着时代的发展，越来越多的人前往各地旅游。众所周知，三亚地区的风景非常优美，气候非常温和，到处都是非常蔚蓝的海水、洁白的沙滩，空气非常清新，生活节奏非常慢，因此来三亚旅游的人也随之增多。而且还有许多东北人来三亚过冬，这主要是因为三亚当地的气候非常的温和，东北地区的气候十分冷，所以只要天气寒冷的时候，他们就会到三亚当地游玩。不过在这段时间，有很多网友都感到非常的好奇，三亚当地的游客骤减，东北人也不愿意去过冬，这到底是发生了什么呢？其实出现这种情况，主要是因为三亚当地的物价在不断上涨，而且各景区的门票也越来越高。对于这件事，很多游客都十分气愤，表示不愿意去三亚游玩。除了这些之外，他们当地还有一个让我们感到特别心寒的事情，当地的商品有两种价格，内地人和外地人完全不同。内地人花费10元钱买到的东西，外地人就必须要花50元、70元的高价，这导致去往三亚的游客不断减少。对此，小编认为当地应该尽快解决此事，毕竟做生意不能只顾眼前的利益，要做长远打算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认为呢？本视频素材源于网络，喜欢的朋友欢迎点赞分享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是达达，我们下次再见。